开始 ，Come on！ 哦，一望无际呀，海边。好漂亮哦！你看那个哦，全部都是蓝色的，感觉还蛮。1、2、那3。你如果去澎湖更1、2、3。这里都那个很严重。哎，这好，忘记欣赏讲。哎，你看啥？啊，有冇扛诶？哈哈哈哈！啊，一望无际的海边。啊，有没有一望无际的海边呢？啊，我们是台湾可不可以？台湾也是蛮大的。哎呀，骂呢啦，还有时间呐，每次时间都不到。啊？3只小猪一直去哦，那你不到带呀？怎么办？是哦。阿妈6月、7月要搁去迄啥看迄个什么烟火节啊？烟火节吼。啊，看朋友菜龟啦，真10点。每一年都去。6月啊，6月。我每一年都用想的啊。7月。那7月底是鬼，那已经快鬼月开了，怎么办？很危险的。啊，屁，怕。哎呦，咱这里领导上不爱讲话啊，翕相啊，翕甲这艰苦的嘞。啊。你是说他的屁股超大，还是鞋子超大的？海大啦。海大，海浪滔滔，我不怕，唱起花儿往前滑。哎。更大好不好？没有更大。对呀，我心里想的会更大的感觉。你还搞赢？那个是浪花。那个是浪人情歌，浪花。对呀。啊，你口罩挂条条，你是安啦？这是户外的嘞。还好啦。哎，有霾害没错啦，真的有霾害没错啦，只是啊，这样它比凉所在袂歹，哦，看海袂歹，真的，你看一下，有没有海边多浪，海浪？你是啊吐槽哟啊！啊，哇，来再看一下啊。是那时候为什么去的时候有那个外海？那时候还有那种谁？有啊，那无倒落。要钓鱼的人就落啊。会晓跳的人会晓跳。哎，会晓跳。你是跳舞还是跳那个土风舞？是啊，跳过跳啦。你啊，这偌悬你毋知？这恐怖，你看嘛，哦，了3悬。啊，这要2楼悬、3楼悬去。啊？你走过错？啊，那只海龟你还放心啊，放心啊。海龟在那里，你红色这只海龟，哦，这真凉的，对吧？啊，这个引导上的，咱歹讲话，足酷的呢。好，按后摆。